爱自己最好的方式不是穿昂贵的衣服，吃精致的美食，而是学会不取悦别人，不否定自己，不委曲求全，也不沉溺过去。能接受的就坦然拥抱，无法接受的就努力改变，无法改变的就果断放下。对无能为力的事学会止损，对命中无缘的人学会放手，对纠缠心头的执念学会释怀。真正的成长是从看清自己与世界的关系开始，遵循内心，活得宁静而丰盈，自由而热烈，最终找到真正的热爱与快乐。